啊，为什么现在就来加到我身上啊？你们是分不清青红皂白的，是吧？真是的，那不知道谁做的好不好嘛？别人说闲话，他们就说的对呀、真是的。你们三观还是有问题，还是五官有问题，是不是？对可乐说话都来了，真的啊！你们喜欢可乐就去支持他就好了嘛，给他刷跑车嘛，他老是说这些。那可乐都被我拉黑了，因为我会去看他嘛，是不是嘞？这也叫好啊，哥啊，就一个蛋炒啊，蛋炒韭菜。欢迎安安哥。他也是没啥人气呀，才十个人左右，是不是？他想蹭人气呀，他肯定要说我呀。你们也是傻，让他去蹭人气，他说这些都是为了人气呀。好的。但人生无常的认可，反正我是不喜欢在直播间去设置受辣的。他说就让他说呗。说我觉得可以说，不要一直说，天天说，老是听到你们说给我天天这样子带，不是这天骂我就是那天骂我，有说不完的话吗？是不是啦？我操！哎，我不想说了，兄弟们，又不知道哪里惹到他们了啊！我也没去说他们的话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就把他们惹到了？是因为我直播播的太久了吗？还是抖音归他们管啊？唉。吃完了我然后去那边问一下，看那边能不能生火。如果能生火的话，我就在那边。你在哪里啊，马友？啊？马友？东环一路嘛，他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这是哪里。兄弟们，我都说了，大家在郴州这些事情，我在直播间说过了好多次，你们没在而已啊，是不是？懂不懂？啊？你们这一天天的，就喜欢看别人的笑话，真的啊，别人笑话能笑一辈子。
他嘛，他就是一个，我个人感觉啊，他就有点上头啊，看直播有点上头。小粉丝也是我给你挂的名而已，你自己个人的行为才是你自己最主要的行为，知道吧？你的行为虽然说不骂人，但是说的话挺不好听的，说的话挺不好听的。不过都无所谓啊，都无所谓。在龙华啊，在龙华附近。不是的，没有在那里。这不是有蛋吗？你们叫王者。找他了，他不愿意配合我就走了呗。不要冰的，放差不多，不要冰的，放糖的。跟现在一样啊，每个人都有每个的不同点啊，相同点只能说都是个人啊，是吧？人都有贪婪的一面，人都有啊人性嘛，是吧？不要去测试任何一个人的人性，你会发现都差不多的。金哥哥，你还讲笑，你还在直播间讲笑话呢，真是的，就在直播间讲笑话呢你。来问一下，这住宿大概多少钱一晚上？这住宿大概多少钱一晚上？这个空调40-50啊，50-60。40-50、50-60。空调房7-8。这普通房40-50，是吧？说你开啥专场？40-50的话1500，包月应该700多，差不多啊。这充电，我是想要个充电的地方。这都还好，我是想要个充电的地方啊。你可以看看有没有500-600的出租房。这边小宝贝儿，这边是有点偏的啊，有点偏的，也不是特别偏。这边过去吧，是有点距离的啊，但是这边厂还是有。对，这边应该是没毛病的，
其实5、600一个月也能租得到啊。